咳嗽是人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，我们日常生活中都有这样的体会。当饭粒、瓜子或饮水进入呼吸道时，我们应会发生响咳，通过咳嗽将这些异物排出。其实当肺部和呼吸道感染时，咳嗽亦是一种保护性反射，因为通过咳嗽可将病理性分泌物痰排出体外。可是如为频繁的刺激性咳嗽而致影响工作与休息，则失去其保护性意义。在临床上，很多疾病都可以引起咳嗽，只有区分生理性咳嗽和病理性咳嗽，并就咳嗽性质、出现时间、节律音色、伴随症状并清咳嗽病因，才能知道对身体的利弊及病情程度。生理性咳嗽通常是为了排除呼吸道异物的一种生理性保护措施。通常生理性咳嗽对人体是有益的，异物进入呼吸道，如包括饭粒、瓜子、水，要力道进入呼吸道了引起的呛咳，通过咳嗽排出异物。二、挥发性气体和有害空气如汽油、硫磺、煤烟尘埃等进入呼吸道。三、呼吸道也不适感。当呼吸道有不适感时，我们一般会有意的适度用力气做几次咳嗽动作，俗称搜嗓子，可保持呼吸道通畅。而咳嗽性质变病依干性咳嗽而无痰或痰量甚少，称为干性咳嗽，常见于急性咽喉炎与急性支气管炎的初期、胸膜炎、轻度肺结核等。在中医学中认为干咳与津液不足有关，在外感病中可见于燥邪伤肺，在内伤病中见于肺阴不足、阴虚燥咳。二、湿性咳嗽伴有痰液时称为湿性咳嗽，常见于肺炎、慢性咽炎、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与空洞型肺结核。在中医学中，湿性咳嗽多因痰湿、痰热阻肺引起。三、咳嗽出现的时间与节律。一、骤然发生的咳嗽多由于急性上呼吸道炎症特点。二、刺激性气体进入所致者，积气管或支气管内异物引起。二、长期的慢性咳嗽多见于慢性呼吸道疾患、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慢性肺脓肿、空洞型肺结核。三、阵发性咳嗽多见于百日咳、支气管淋巴结结核或癌瘤压迫气管分叉处等情况。四、清晨起床或夜间卧下时咳举，见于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。患者往往于清晨起床或夜间卧下时及改变体位时咳嗽加剧，并继而卡痰。五、夜间卡痰明显，入夜卡痰比较明显的，可见于慢性心功能不全和肺结核等患者，可能与夜间迷走神经兴奋性增高有关。四、咳嗽的音色变病，这是指咳嗽声音的色彩和特性，对提示诊断可有意义。一、咳声嘶哑是声带发炎或肿瘤所致，可见于喉炎、喉结核、喉癌的。二、犬吠样咳嗽声音如犬吠，多见于会厌、喉头疾患或气管受压。三、咳声低微，咳嗽声音低微，可见于极度衰弱或声带麻痹的患者。四、金属音调咳嗽可由于某个肿瘤、主动脉瘤或支气管癌等直接压迫气管所致。五、咳嗽伴随症状变病。一、伴发热肠，由于呼吸道感染、支气管扩张并发感染、胸膜炎等。二、伴胸痛，常见于肺炎、胸膜炎、支气管癌、自发性气胸等。三、伴体重减轻咳嗽，伴体重减轻这需注意肺结核、支气管癌原发性肺癌。四、伴呼吸困难咳嗽，伴呼吸困难，这常见于重症心肺疾病、大量胸腔积液、自发性气胸等。五、伴哮鸣音咳嗽，伴哮鸣音者可见于支气管哮喘、境外性支气管炎、心源性哮喘、气管内异物。六、伴杵状指，所谓杵状指是指末端指节明显增宽增厚，指甲从根部到末端呈弧形隆起。咳嗽伴杵状指可见于支气管扩张、慢性脓肿。总之，当咳嗽发生时，只要仔细观察，对于咳嗽种类、性质是不难判断的。对于剧烈的咳嗽，一般人就会因其影响生活、工作、学习而及时至就诊。对于那些慢性咳嗽，
特别是那些不剧烈的慢性咳嗽，许多病人往往不重视它。其实慢性咳嗽的病因往往比急性剧烈咳嗽的病因要重，特别是慢性咳嗽伴发热、消瘦时要谨记被结核、呼吸系统原发肿瘤的危险性，应及时治检查，做到早发现病因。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